兵吧。
般的演奏这三首诗歌，再加上有几位是从巴宾教会来协助我们严彬的口琴，也求耶稣能够纪念他们的辛劳，感谢主哈。那么尤其是在第一首他们所演奏的这个请来赴宴，确实联会就是属灵的宴席的享受，是耶稣赏赐属灵的丰盛的恩典，所以呢这首诗歌正充分表达出今天开始就是我们严彬跟嘉明教会的联会的开始。那么同时呢我们和屏幕区时间教会也一起来参加这两个晚上的联会的聚会，那感谢主就好像我们要正式开始来赴宴享受属灵的宴席。大家没关系啊，多多买诺，发财诺，高瓦斯托，你看财诺，修改你的，什么秘密？大家三大半好，你看比如改也多诺，是吧？修改，对你看到了的，修改好听的意，修改诺看到了的，高瓦斯给他我今天和平牧区，那呢好意思把它修改也，马再过罗卓的米达，再过阿瓦斯米达，带你的米的修改诺看到了的，三个多两个秘密，第二个多买诺，你看比。好不尼卡，那我们还努力卡耶稣呢？啊，对对对，是那哈那那啊，舍利卡卡，卡隆卡姆卡里金，啊，米古吉苏，恩达卡，啥呢？好，哈多哈，来，多古多隆埃诺，尼卡在诺米达，啊，带你听听伊，米古吉苏安，多拜尼，米拉在诺，卡瓦啥呢？多卡托，嗨，多是给听你听，说阿方，啊，达卡诺米达，所以今天伊米干些保罗做，多隆埃诺，马尔保罗做诺米达，米三卡，啊，多勇敢米萨达巴。Ya, ayam mereka bisa tabang kawi. Oh, hamu terungai mereka bisa sugai. Tapi usulan no sugai an ini. Oh, tak dosa. Ah, terungai no kakan siap enamita. Oh, ha apa ini? Kami rasul kita nanti kimak muka was. Nama, sosial, kita juga di sini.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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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Kita juga di sini.曾庆甫长老，一位曾庆甫长老啊，感谢主啊！曾长老是我们专职传道退休的长老，那感谢他是退而不休我觉得那么大我那天顶住下你退休金了，要三号比退休这个三，我大哥都卖努力咖啡，他妈努力了，我告诉大家，我就盖他顶住的六个弟弟。拜你受盖，所以你慢慢，你感谢保罗，到马来都给他，买罗来都给他，进来人，他上去了，你好伊，怎么慢慢，都弄来罗，你慢慢，保罗做那么大，感谢主。那第二位呢，陈俊彦传道，我听一下，你来这里西山区青纳红乡主原属教会。那目前呢，他是住在埔里，啊，今天埔里过阿罗那边上班，在多罗麦地啦，啊，今天伊玛基啊，在埔里市区。那现在目前呢，陈传道所注目的是这个新竹的五峰县，有几间教会，第一间五峰教会，第二间清泉教会、花园教会、桃山教会，感谢主，他的原住民名字叫做亚布。亚布，那先前呢？亚布，亚布，传道者，亚布传道，感谢主哈。那也有劳这两位长老传道，在这几天求主耶稣来带领保守。那我们现在呢，就正式来开始我们今天晚上的这个第一天晚上的灵恩会。丽丽，那今天好，有事的，放豆，我你看在那个比勇敢努力的。大家，我们再给大家默祷，一切同心默祷。阿门。奉主耶稣圣名开始我们的灵会聚会，唱赞美诗第421首，请来赴宴。
kita ambil minuli, kami minuli kita, ini kita kaya, kalau saya lo siukan kita minungkai, baik, nanti kita, baik ini kita sama naik dengan Yesus Kristus, kita sama naik saya ayah kapan membela, ini saya dapat terangkan hawi, jadi untuk mengkapsulkan panca di kong Yesus Kristus, apa ini lo pintu siap, to na kira panca juga, untuk ngayon karena mungkin bisa, kalau saya mikumi, permen, mau mika karayan. 按照过同仁们在，阿弥努力，我们一起来重新祷告。正道部分，我们有请陈传道，将会做差派，来协助两会的陈传道、杨牧传道。好，那本地呢，我们有请吴崇道执事来传递。 各位在座的所有弟兄姐妹啊，教会的长子长老啊，大家晚安。晚安。感谢主啊，小弟能够来到啊嘉平教会来协助你们布道会。啊，今天我被弄弄，是啥会？今天给大家我是那啊，看哪里？那来啊，你。 小弟来到我们东南区哈，那协助你们会总共今天包含今天是第三次。啊，带你们去你稍微，把他们都用开，好为那多路啊，关于你。啊，第一次协助是丰田教会。这个在好为，给你帮我们。啊，第二次协助是美山教会。啊，都是好为，给你马拉罗东。那这一次啊，就来到嘉平教会协助。啊，你好为，带你去那加拿大。啊，来到我们东南区哈，这个体力一定要很好。啊，带你稍微，咱这个，咱们都不提了嘛，好为。啊，因为啊，小弟三次来后，包含这一次都是开车。那么那好为，你看，你看啊，带你稍微好为，长途跑了个这一段路哦。 你啊，多谢。开到高雄的时候，来到想到说来到这边还有快三四个小时的时间。啊，来到高雄以后，我打好我把道路好啊，都给是把走过，还能等多少天能够。啊，那开就是每一次开到一段地方，就感谢主能够有这个精神跟体力，还能够继续开下去。啊，来到这边，平安什么，拉卡的好一发达，然后过多多路一阵啊，跑不动。来到我们嘉平。 教会之后，我的体力已经快受不了。啊，台面都比他们刚才那地方好些，啥个都不孬，啥个都不吃那个好些。啊，所以跟祖母传道联络之后，我就跟弟兄姐妹讲说，传道房在哪里，我就马上去休息。啊，一直然后也啊，平时都跟同事啊，啥地方个，一转一搞不掉，那边同事啊，啥，但是都不安排。啊，真的这样一趟开来，然后除了上厕所用中餐，啊，就一直开到这边快七个小时。 那因为马里亚好耶，啊，现在好，我们刚把上来一块蛋，现在我看到，那大年好耶，比如讲，比多啊，都可以过来看。那虽然来到啊，就是被啊安排到很比较远的地方来协助灵恩会。哎，大家我走都没到，我们那个也还没有你，哎，发蛋。啊，但是啊，内心都非常的感谢主。你看，啥都上来，我感谢好主。 因为啊，我们被神拣选，我们能够有这样的恩典，能够来到跟自己啊原乡的这个教会不同类型的这个生活环境。能够沿路去欣赏神所创造的这些事物。 来到海边了，就觉得说海边也是一个非常漂亮的地方。那我们大家想一想啊，如果说我们到一个地方的话，我们必须是亲自到那个地方，我们才会在那个地方。但是我们信奉的这一位神，我们。
人在什么地方哈，那神都在那个地方。啊，那是我们的神是遍满宇宙万物的真神。所以我们每一次灵恩布道会哈，那我们都会借着圣经的真理，我们共同的来分享。那也是要让我们啊来参加的，还没有信我们真耶稣教会的啊这些人，能够听到这一份珍贵的真理。昨天小弟在普里的时候，那想来到这边后，那我就去整理一下头发，去剪头发。我们有一个姐妹，她就问我。因为那个姐妹是在开那个理发店的啊。她就问我说哈，她说为什么我们要信真耶稣教会？真耶稣教会为什么是值得我们要去的地方？那很多的那个就是说没有信我们教会的人都会问，为什么你们是真的，那我们就是假的吗？那我们姐妹就问我，就说传道，如果人家问你这样，你要怎么回答？有一次有机会哈，那我刚好就是在家里，就是抽屉看到一个水晶的那个水晶，像水晶哦，就是它的样式像钻石一样。那个水晶哦，那很大很大颗又很漂亮。我就想说，因为我不知道说啊，水晶跟钻石到底就是我不会去判别它。那我就想说，哎，我赚到了，这个可能是钻石，那么大颗可能四克拉。那小弟就联络那个钻石公司后，说要请他就是来鉴定那一颗到底是不是钻石。那我也是很紧张，如果真的是钻石，我要赚啊，这个钱我就可能赚很多了。那就到台中哈，那就到那个钻石卖珠宝的那个地方去做鉴定。那个就说鉴定的那个就是卖珠宝的，他就他们看那个钻石都会用一个他们专门看东西的那个眼镜啊。那他这样挂那个就是他们鉴定的那个，看上去啊，这个是水晶啊。这个绝对，他说这个不是钻石。那我们就想到那个钻石跟这个就是水晶哈，如果说他的那个功法是就是一个师傅做的话，如果说你那么多人去看哈，你绝对看不出来，他哪一个是钻石，哪一个是水晶。
好，就好像就是那小弟为什么会讲这个例子？那今天我们真耶稣教会跟我们所知道的一般的就是信耶稣的教会，你没有到里面，你根本看不出来说哪一个才是有价值的。价值哈，就是说我们人哈，用我们眼睛看，绝对不会知道。那你必须要到这个地方去了解这个，就是他到底在说什么，你才能够慢慢的去了解他的价值。那小弟就先画一个图，然后再跟大家解释。好，这边小弟画一个图，就是给大家看一下。那在这个框框里面，这个就是我们现在这个世界，就是谈到我们的时空。那一条线就是一个点到最后一个点，这个是我们的时间。那这个时空里面的那个那一条线，那个时间有开始是有结束的。那我们人就是这一条时间当中来进行。那今天我们人的价值你在时空里面，我们价值全部都是一样的。如果我们不谈信仰的话，我们所追求的是什么？那我们如果没有就是这一份信仰，我们所追求的是什么？能够就是读好书，能够有好工作，将来能够就是有钱有享受，这个都是我们的同样的一个价值。你不管这一条线你在这个时空当中，不管摆到什么地方，你没有办法摆脱时空以下的这些价值。这个时空以下我们所追求的都是一样的。那在这个就是说时空上面那个虚线，那个谈到是宇宙万物神所创造的。那宇宙万物之上才是我们天上的神。那我们就想一想你看我们人在这个地方，你看你要怎么样才能够到这个地方？那我们人你没有办法超越这个时空。那因为神把我们放在地球，那个有大气层的问题。所以你看人在时空之下那个价值，你不管是再好，总有一天会结束的。自古以来，从开始到结束，每一个人都会死掉。所以你看，我们在时空底下，
我们谈到这个价值哈，是大家都是一样的。咱们哈维，你就那老板什么施工，看到没哈维？我牛气弄出来，我就炸来。好，那我们就谈一谈哈。那你看，那小弟举的那个例子，就是说钻石跟水晶这个例子。咱们哦，把你那不是说白了哈维，把给你就那太阳门多啊，对啊，都弄弄，上午到你家啊。那人到底怎么判定什么是水晶，什么是价值？那行就是时空之下，就是形而下的哈，你都会用你的学历，你所读的书，再来就是说你自己的那个观念哈，你去判定这个水晶或是这个。就是钻石，都是你自己判定的。啊，人哈、哦、没有办法摆脱，就是说你从小开始所学习到的东西。啊，你把这个钻石和你说是水晶，都是你自己认定的。啊，这个水晶你把它说当作是钻石，都是自己认定的。明明就是水晶，你说是钻石。那明明是钻石，你说是水晶。啊，这个就是跟我们宗教，就是说，那如果说我们从小就是根深蒂固的信仰哈，明明就是说我们的信仰是钻石，你说的是水晶。啊，所以我们看哦，从旧约就开始有这个观念。啊，那我们看那个创世纪。好，我们看创世纪的第三章。其实圣经哈、哦，它一直在告诉我们。要找到一个真正就是救赎的道路。那我们知道我们的神哦，那创造伊甸园哈，然后各样是这个果子哦，让这个就是始祖亚当夏娃能够去吃去使用。但是哈、哦，那有一天就被诱惑了。那违背了神所交代的生命树的果子不能吃。哦，当他们吃了之后，就产生一个问题。马上就知道自己有罪了。哦，你看哦，人就说解决罪的问题，你看人的那个就说啊，想法观念哦，都是自己认为的。那当始祖亚当夏娃就说啊，违背了神命令之后。那我们看第三章的第七节。那第七节，他们两人的眼睛就明亮了。才知道自己是赤身肉体，便拿无花果树的叶子为自己编做裙子哈。那这边就谈到眼睛明亮。那才知道是自己赤身肉体，他是知道羞耻有罪了。那便拿无花果树的叶子。那这个动作就好像我们现在的人一样。啊，你看，像我们过去的信仰是天主教。那为什么？啊，因为我们大概知道天主教哈，那他来到台湾哈，都会发一些那个，就是说我们生活上的用品。啊，那就是给了生活上的用品之后哈，那我们就觉得哇，这个教会好，这个是属神的教会。
那另外一个教会又来了。我们想到一个福马教会。哦，你可能在这个地方已经久了，他说啊，没有感情了，什么都不好了。另外一个教会才会好，是我们到那个地方去了。我那都好阿拉片达，都好耶啊，好耶都感激我噻。马里娜，伊拉好还有我爱噻。啊，这边谈到哈，他说啊，拿无花果树果树的叶子哦，这个就谈到人为的宗教。啊，你认为就是说你有价值的，你就拿这个叶子盖住你的羞耻，你说我信这个教会一定可以得救。啊，所以时空之下你的选择没有办法去超越那个虚线，就是宇宙万物没有办法到达神那个地方。好，所以今天我们能够信真耶稣教会。那为什么我们要真耶稣教会？那我们来到这边，坐在这边，并非偶然。那是神啊，他引领你来到真耶稣教会。所以这边里面的东西哈，你永远不能够改变，只有从上面来的东西才能够改变这个东西。这个就是谈到什么？就是谈到神爱世人。神爱世人哦，他透过什么？神爱世人哦，那神透过什么来？就是说，让我们能够超越时空。他就透过福音，透过福音，罗马书的第一章十六节。那边就谈到那保罗传道是我不以福音为耻。那要救一切，就说相信的人。那福音，你看我们看那个马可福音的第八章三十五节。马可福音的第八章三十五节。哦，那边就谈到就是说哈，那凡为就是说福音上吊生命的哈，必为福音得到生命。那这个福音是属谁的？哦，这个福音哈，是从天下的。那你看这边就谈到就是主耶稣透过真理。那这个真理要包含就是神的爱。那在这个时间点当中，今天我被拣选，我就跳出来了，我就属神的。哦，然后今天呢，你被拣选，你就跳出来了，你就属神的。因为哈，神就谈到，你看像约翰福音那边就讲说哈，是我拣选了你，不是你拣选了我。就是谈到原来真正的主，就是我们的主轴是谈到。神爱我们，拣选我们来到真耶稣教会。好，那我们看呢？我们看这个例子，我们看这个约翰一书哈。约翰一书的第一章。约翰一书第一章。约翰一书的第一章第一节到第四节啊。好，
这边谈到哈，那在新约的345页哈，约翰一书的第一章，论到从起初原有的生命之道，就是我们所听见、所看见、亲眼看过、亲手摸过的，这生命之道已经显现出来，我们也看见过，现在又做见证，将原与父同在且显现与我们那永远的生命传给你们哈。这个就谈到福音传给大家。那使你们与我们相交。就是谈到就福音传给你们，跟神相交，我们就跳脱这个世界。那我们将所看见、所听见的传给你们，使你们与我们相交。那刚刚我们谈到，就是说哈，这个超越时空的这一条线哈，好，这一条线到底怎么上去？哦，你如果说哈这一条线没有过去，我们没有办法得救。哦，原来你看哦，生命之道是先在神这边。对啊。啊，生命之道是在神这个地方。那他传给我们是传福音。好，你看这个福音哈，它就是救我们哦脱离罪恶的福音，是神的大能救我们脱离罪恶。好，那我看哦，生命之道还要回去的。啊，你看他谈到说生命之道是神的。好，那他就谈到说我们亲眼看过、亲眼摸过哦。那透过什么？我们从这个就知道了，你看生命之道透过什么？透过相交，然后再来见证，然后再来就是分享，然后再来传，传哦，相交、见证、分享、传。啊，透过这样的一个过程，你看说我们亲眼摸过呢，他说神我们已经摸过了。原来你看，透过这样就是福音传下来，这一份信仰哈，那就是神救主用宝血所买来的这个教会。透过神的真理，他画出了这一条线，就是亲眼摸过神，就是生命之道，我们都看过了。所以今天谈到说，你没有来到这个就是救赎的教会，你根本不知道钻石的价值。好，那圣经他就讲得很清楚。好，以赛亚书的第二章。那我们看一下哈。哦，他早就在过去哦，他就已经告诉我们了。哦，那我们从旧约他谈到的，那我们再去引证这个，就是新约。那在以赛亚书的第二章第一节第二节，那在旧约812页哈，那第一节，亚摩斯的儿子以赛亚得默示，论到犹大和耶路撒冷末后的日子，耶和华殿的山必坚立，超乎诸山高，举过于万里，万民都要流归这山。阿们。
这边就已经预言将来救赎的教会。那在末后你绝对不能够就是说去排除真神所设立的教会。他说万民都会流归这山。哦，那我们看以弗所书。好，以弗所书的第一章。以弗所书第一章。第一章的第22节、23节。22节、23节。那22节哈，那又加万有伏在他的脚下，使他就是为教会做万有之首，教会是他的身体。是那充满万有者所充满的，这个就是谈到主耶稣基督本身。好，马太福音的第一章20节、21节。马太福音的第一章。20节、21节。20节、21节哈。那边就谈到哈，那玛利亚将要生一个孩子。那给他取名叫耶稣。那因为他要将就是说他的百姓从罪恶里救出来。好，那我们再想到，你看始祖亚当夏娃犯罪之后，用叶子盖，就是说自己遮羞的地方。没有用。因为叶子会坏掉。那因为从就是世间所设立的教会后，它不会就是说立足到永恒啊。哦，你看神哦，那他就又做了一个动作，他说要逐出伊甸园之前哦，就给他用皮子给他穿，就是穿给就是始祖亚当夏娃。谈到主耶稣的牺牲。那用鼻子做的才能够成为永恒的价值跟永远的救赎。好，那我讲到哈，教会是主耶稣的身体。哦，那我们就很直接的讲哦，那得救的教会是哪一间？那我们看了以弗所书的第四章。第四章的第四节。第四节，身体只有一个，圣灵只有一个，正如你们蒙召同有一个指望，一主一信一喜一神，就是众人的父，超乎众人之上，贯乎众人之中，也住在众人之内。这边就谈到哦，那身体只有一个，它是救赎的教会，只有一个。他说一主哦，就是要留归救赎的山。一样的信仰。那一洗就是说一样的洗礼。那我们全世界的教会和我们受洗都是照着圣经，一洗都是一样的洗礼。那我们都是信天上的独一真神。那我们想一想，我们到底怎么信？那后面就讲了第四章的13节。好，以弗所书第四章13节。那13节，只等到我们众人在真道上同归于一，认识神的儿子得以长大成人，满有基督长成的身量。这边讲得很清楚，在真道上流归这山，是谈到有真理的教会才是会流到这个地方。那我们想一想，如果说我们有去读经，你看呢，
在旧约所记载，你看拾取那个玛哪，对不对？你第二个好诶，妈妈那给他炖那炖炖弄开一点，开一点你用玛哪安奈？那拾取玛哪就是夜间露水在营中，玛哪就随着降下。那露水玛哪是谈到什么真理跟圣灵？那你看，你没有真理的教会，你绝对不会有圣灵。哦，那我们想想，我们真耶稣教会全世界的话，你看全世界，我们谈到圣灵，你不管走到什么国家，圣灵全部都是一样的。那在新约他就谈到了，那就是真理的圣灵呢，是世人不能够接受。你看，真理跟圣灵他都摆在一起的。那你们得到了真理，得到了圣灵，你们就能够去体会圣经所讲的。那只有有真理的教会，你才能够真正的知道，就是说我在这个钻石的地方。那我们教会在我们西山区有一个老弟兄。老弟兄他还没有受洗归入我们教会，他是七十几岁才到我们教会的。那我们这个弟兄他的儿子是有当过那个国大代表的。那个国大代表早期叫做林义路，不知道有没有听过哈？林义路哈，林义路国大代表。那我们在西山区的传道工人哈，那就是透过就是我们的信徒，就是说他说哇，这个老先生哈，他就是说很渴慕真理。那他就介绍，就是说是不是就是到我们教会来听了，就是说我们就是教会的道理。那我们传道就去跟这个，就是说因为他没有原住民的名字。那他只有日本就是说日本的名字哈。那我们这个老先生叫做头摸又不闪哈。头摸又不闪哈，他说好啊，我到你们教会去听了，就是说道理这样。因为我们这个头摸又不闪这信这个弟兄哈，他有当过军人。那他听道理的时候，哇，就是整个很直，就听我们传道在这个讲道。哇，那个眼睛好像就是说没有眨过。那就是我们就说安息日上午讲完了之后，哇，他就跟传道讲说，我下午还要来这样。我从来没有听过这个真理这个真的可以治我的心啊，这样。那我们想这个头目又不闪他在天主教十五年的时间。那在长老教会十五年。那在安息日会六年。他说我过去就是走过的，我没有听到就是完全遵照圣经的。那我下午还要来。下午继续来。那下午我们这个弟兄来了那我们的传道就讲说那他一个人慕道者没有关系，我们就祈求灵恩。
啊，那去求灵根的时候，我们就教我们，都说我们教会祷告的方式。啊，就谈到就是说，你第一句念哈，奉主耶稣圣名祷告，念一句就好了。那后面就是反复念，哈利路亚赞美主耶稣。哦、哈利路亚就是赞美主耶稣的意思。哦，不断的赞美神，不断的赞美神。啊、他就很专心祷告。哇，没想到就祷告两三分钟啊，那个头目又不闪哦，就得到圣灵了。那得到圣灵之后，那祷告结束。哇，他从那个就是他所跪的那个地方马上站起来。他马上就比着天哦，他说他就比着天。啊，就像小弟黑板写的，真神在这里。那他说、啊、真神在真耶稣教会、哎、你不能随便乱讲、哎啊、如果说 有、啊、别人就是有什么斤斤计较你随便乱讲你会被告的、哦、他没有就是说、哦、你看他虽然有读过圣经，他不能够就是说明白圣经的道理。那谁告诉他说真神在这边？好，那我们看约翰一书。约翰一书的第三章。那二十四节。那我们看下半段哈，那我们从二十四节我们全部看哈，约翰一书的第三章二十四节，二十四节遵守神命令的就住在神里面，神也住在他里面，我们所以知道神住在我们里面，是因他所赐给我们的圣灵，这边就讲得很清楚。那过去我们头目又不散哈，你看到三十六年在外教会。那为什么他没有讲，就是说哈，他就说神在那个地方。那因为过去哈，他都是就是说用自己的那个想法去看说哈，那他随便如果钻石，他说啊这个是水晶啊。啊、他过去有听过我们真耶稣教会，他说啊，那个是水晶啊，不是真正的钻石啊。啊，所以神爱他，神爱世人哦，让他走了三十六年的时间。哦、你是属神的，最后你还是属神的、哦、最后你看了，他过去也听过我们教会，你们这绕来绕去绕到这，他才说、哦、真耶稣教会真神在这个地方。啊、今天我们要能够就是有那一条线、哦、是神的真理还有他的拣选。如果没有神的拣选、哦、那我们那个头目又不散那个弟兄、哦、他没有办法来到教会，这也是教会。好，那我们谈到这边，我们在座的、啊、不只是我们教会的，或者是有人参加的那个亲朋好友。你要知道价值后，你必须、哦、你要先来到这边、哦、那就是说为什么要到我们真耶稣教会？
Nina ya isu tu na tolong no new cira hawi Anita atau ni kapan atau sekata ini awal kita itu ni tu na senior security. Oh, 你不管就是说你先说，你不管说你把它当做是钻石或者是水晶，你先来看看，你来鉴定看看。Ano solida? Apa kah solida isu kaya muntu hokia ansa haw ano tarif tu ansa ni?只要你能够踏到这个地方，你永远知道就是我们在这个就是所看到的 是那个钻石。所以啊，小弟拿的那颗水晶如果是钻石的话，它可以卖五亿。那个就是说那个评鉴的那个就是说鉴定师哈，他说这个你可以把它当留念的，这个话你卖人家五十块也可以这样。那我要去鉴定，我细胞死了好几万个呢。因为就是说，哎呀，我要赚钱，哎呀，这个要五亿呢，这个我要赚钱，没想到五十块都不到。你看我都判定它是钻石。那个叫做先入为主了。所以今天哈，我们在这个框框底下，都有自己的想法观念。同为无上也是一样，他有他自己的观念。我们没有给他三千万说，你祷告起来的时候讲说，这耶稣教就是有神的教，我们没有给他钱，我们没有贿赂他呢。是他自己比着天。他说真神就在真耶稣教会。这个就是符合圣经所讲的末后神的山会必建立。那万民都会流归这山。不是我认定钻石或水晶哦。这个时候神的爱我们才能够在这个地方。所以我们大家的努力或者是说我们亲朋好友来到这边，神把你带到这边绝对不是偶然，他一定有他的恩典。这个爱是我们用这个世上的财宝都买不到的。所以我们不只是教会的弟兄姐妹要好好珍惜。那如果说我们以那个圣经那圣经的角度去看那如果说是照那个时间，我们活在世上还有多久的时间？一定要记住这个时间当然神是属于，就是说我们神再来的时间是属神的，我们都不知道。但是有几个迹象我们可以去了解。那个就是神命那个挪亚造方舟后传福音，总共有几年的时间？120年的时间。你看在这个就是说120年的时间神就告诉挪亚说那我要给你叫你做那个方舟高多少，然后要几个窗户都完全都是照神的旨意。好，那我们看末后的方舟出现了在哪里？你看我们1917年
到现在2018年，啊，你你好，你辛苦了，就还几年？多少年了？那多？一百年又几个月了啊？一百年又几个月啊？你看，120年就是神毁灭世界，哦，就是一百用这个第一个世界哈，就你看那个造方舟之后，那个第一个世界就被毁灭了。谁盖？啊，你看幕后的方舟，你看造神的真理。啊，那多人不留，努力过还能那样啊？没涨。啊，那你看距离120年还有多久？还有19年多的时间。啊，都还可以。你马上还会啊，多久？9年多。啊，你看这个时间我们要去，也要去汲取、去体会。那过去你看神多少年的时间毁灭世界，啊，不管就是说是不是照这个时间，我们要清楚知道，啊，时间不多了，啊，所以我们来这边的亲朋好友或者是我们的教会弟兄姐妹，我们要好好去珍惜，就是说不知道这个时间是不是照这个，要去珍惜从现在开始的时间。哦，那我们要坚定我们的信仰，一直到主耶稣再来。那幕后的方舟后，神已经告诉我们，就在真耶稣教会。嗯，啊，那接下来就是我们大家要共同努力的。啊，所以我们要非常看重灵恩布道会的时间。啊，那我们一定要好好的去教育我们的子女。那最重要，我们大家哈，一定要坚持到底。好，愿神祝福大家。好，那我们唱赞美诗哈，那50首。我们唱赞美诗哈，50首。
那我们奉主耶稣圣名，那我们要继续求求灵恩哈。那我们看那个约，以弗所书。第一章。十三节十四节。就上线，就远线。啊，在新约的269页，以弗所书的第十三节，一章的十三节，你们既听见真理的道，就是那叫你们得救的福音啊，真理的道跟得救有关系。那只有圣经的真理，我们教会100%的遵行，才能够看到救恩。那这边谈到就是那叫你们得救的福音，这个叫哈，它的原意到底是什么？那这个教就是让你得救的福音。那只有这个真理的道才能够让你这个叫做就是很明确的一个就是说肯定词。那你看很明确的肯定词之后，你看你才能够有圣灵的降临。那后面谈到也信了基督，福音本是神的大能，要救相信的人，你相信了没有？哦，你相信了，你就会得到所应许的圣灵。哦，这圣灵是我们得基业的这个凭据。啊，有一个我们教会的弟兄还没有信耶稣之前。那他 得到那个很严重的肝病。啊，那我们教会的弟兄姐妹哈，就偶然就遇到他，他说：“你来信我们教会，你的肝病就会好了。”啊，他很相信，就来我们教会受洗归入我们教。啊，就是归入基督。啊，那他来到我们教会，肝病没有好。啊，他就讲就说，你们的教会是骗人的，我的病没有好。啊，那神就安慰这个弟兄。那让他看到异象。好，那这个意象就是说有很多的人后排一整排要进到一个很大又长广的地方。啊，他走很远的地方，看到有的人掉下，有的人被推下去，有的人进到那个就是门一开就是荣光的地方。哦，他快接近那个，就是说那个不是门之前呢。哦，他往下看，哇，那个下面都是火，然后看到那个被丢下去，在那边惨叫啊，救命啊，就很痛很痛。哦，那就是前面就被问到，你有没有身份证？哦，那他是就是说他是排第三个，那就是第一个就没有，你有没有身份证？哦，没有，然后就被丢下去，他就啊，就惨叫，就掉到那个火湖里面。然后我们弟兄就讲说，到底什么身份证？我不要掉下去呀、啊！哦，那第二个就是他就是倒数第二个，前面一个有没有身份证？
又推下去了，他完蛋了，他要被问了，原来两个审判官在前面。 就是有盖章的，哇，他说很威武，看有没有身份证？他不知道，我是耶稣教会的，我已经得到圣灵，好，他就进去了。哇，就盖进去偷袭，就进到那个两，就是。 那个荣耀的地方。好，那我们那个信徒啊，就是得到安慰啊，原来我就是要进到那个美好的地方。好，所以圣灵就是进天国的凭据。好，那我们现在就要求圣灵。 那还没有得到圣灵的话，我们就到前面来。所以我们小朋友有时要就是我们所有信徒帮忙祷告。只要我们大家同心。那有一次那个赖大神传道，就是去我协助我之前住户是尖石县哈。 哦，那就协助我那个是那个教会，听说的时候人数聚会人数晚上哦，可能三个四个五个而已哦。哦，就是去年的下半年度的灵恩会。压伤的芦苇绳不会折断。 就好像我们所有就是说和平区的哈，和平牧区的全部来到这个就是家庭教会的灵恩会一样。哦，那我们尖石县的也是到那边聚会。哦，那一次得到圣灵17个。 哦，这个祷告哦，真的就是要心诚意正。只要我们愿意祷告，只要我们心诚意正祷告，我们绝对会得到圣灵的。好，那现在赶快，那个没有得到圣灵的，现在就赶快动作。 好，赶快动作哈！我们还有快15分钟的时间祷告，赶快啊！那我们如果身体欠安了哈，不方便我们就坐在第一排、第二排都可以哈。好，那我们拿会，他也没关系啊，他们有信心，OK 哈。好，那我们现在一起求圣灵哈。 那我们求圣灵的时候，也为我们这几天的圣会来祷告。愿神祝福大家。好，那我们来到这边哈，小朋友不要玩，啊，你们先玩了就不行了哈。那我们来到前面就认真祷告，啊，求神能够赏赐福气给我们，一起同心祷告。